赛马和雕羊呢，都是这种很有活力的运动啊，然后看上去很激情，很原始，然后自己也很有冲动。清河我是第一次来，这边滑雪，性价比很高，然后风景非常漂亮，然后还能看到这么精彩的赛马比赛和雕羊比赛，觉得不虚此行吧。